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王爹，我的影片让你永远看不腻。那今天这一场，我会非常认真的讲解，完全不会搞笑，各位，因为今天这一场我觉得非常的重要，对于我来说非常的重要，因为我觉得今天这一场可以完全的体现出小青这只角色的强大，如何展示我跟小青这只角色人机一体。那么今天这一场呢，是 S 的低星局，差不多20颗星吧。那很多观众不知道小青对线要如何应对，干这个胸部真的很大。那今天这一支影片呢，我也会带大家来了解说小青这只角色究竟要如何对线，你打起来会比较舒服。这里呢，我们可以稍微看一下对面阵容，其实对我们小青来说还蛮不友善的，对线思科的基本上要打赢比较难。再加上对手其他路的没有一只小青是比较好打的，所以我们今天这一局要打得好的话，我们必须在前期的时候打稳。小青这只角色我个人玩起来啦，就是一只前中期的角色，他到后期真的是有点偏无力，各位知道吗？我自己这样玩起来啦。那有认真在看我频道的观众呢，应该都会发现啦，我小青对线现在都是拿这个小精灵在对线，真的是非常的强啊。我小青带小精灵，我可以对线打赢夜叉，但是如果我没有带小精灵的话，我对线是打不赢夜叉的，各位就知道这个落差有多大。那么第一波兵线交锋的时候，小青应该要善用他的二技能来抢二，但是有一只兵线被对手时刻的给吸引过去了，所以我们这边抢二的速度会慢于这个时刻的，被他锤了一拳啊，是真的还蛮痛的。而且搭配丛林游侠，我们的血量直接少了一大格掉，那这边我们来打这个野怪来回血补一点血量，顺便把经济跟这个斯科德拉开。那么各位可以看一下我右上角的推荐出装，基本上是全攻装，我等一下会来讲解为什么会出全攻装。那这边来抢这个小龙啊，看到斯科德走过来，他肯定想抢，我们稍微先拉开等待一技能，一技能回头啊就是一个抢，对面斯科德想也没想到。我们啊对线斯科德基本上不会被他打死，因为我们小青被动还蛮强的，基本上那个回血量是不会被打死的，只要你不要就是太智障都不会被打死。但是相对的呢，我们也没办法打赢这斯科德，除非我们上四人然后多草丛先手才有这个可能。那我就来跟各位分享一下为什么我的小青现在都是出全攻装。那原本这个圣剑的位置呢，我是塞一个蓝盾，看到这个斯科德一技能过去击飞，大招壁咚，二技能放下去，大招一个斩杀，成功收掉这斯科德。这斯科德在那边抽筋哎，他不知道是要打哪边，你知道吗？那我们这边把斯科德杀掉之后，就可以顺势把对手的蓝 buff 给反掉。我们小青路也是非常强的，所以各位不要觉得说哦，小青一只角色路也很危险。No no no， 前期有大招的小青啊，路野的话要两只才抓得掉这个小青，各位记得这点。OK， 我们说回来装备这个部分，原本圣剑这个位置我是放蓝盾的，但是因为这个版本的射手崛起，放蓝盾好像没什么用，你知道吗？我放蓝盾，我只是晚差不多一两秒被打死，我还是会被打死啊。那后来我理解到了一件事情，我出全攻装把对面射手秒掉不就好了吗？各位了解意思吗？那顶多啦，我就是会把圣剑那边换成就是仙灵，因为仙灵对小青来说还蛮重要的。小青的被动是增加物理防御，叠物防啊，没有叠魔防，所以对面只要法师很肥，我还是会出一件仙灵来防身，而不是出德鲁伊哦。仙灵对小青来说比较好用，因为还有加冷却，外加小青这只角色手比较短，所以仙灵的那个护盾可以帮他抵挡一些来自法师的 poke 伤害。这里我们配合我们的打野要来吃这凯撒，但是被对面打野撞见了、那我们的打野很快出去跟他打了一套消耗之后又回来，那基本上被莫拉打完一套消耗，我在想这个银咒应该也不好进场。我们可以看莫拉的动作，他很明显就是在等技能冷却，过去直接又打一套秒杀这个银咒，可以说这莫拉基本上一定是很会玩的玩家。这里我们壁咚斯科德不是为了杀掉他，因为我知道杀不掉，我们只是为了消耗他的血量，逼迫他，诱使他赶快回城去补血，我们才有机会推下路这座塔。那小青呢，在前中期的凯撒路对线上算是数一数二强的英雄，因为他被动的关系，所以导致小青有非常强大的续战力，所以这个小龙啊基本上出了小青就要去吃来增加自己的经济。那这里我想说这个斯科德应该是回城了、所以我赶快把兵线推进去要推他，没有想到 ，Oh my god， 这斯科德这血量还不回城呢！要不是我们大招还没好，我就直接刚进去了。
那我们看到中路已经打起来了，我们过去支援也不会比较好，我们这边就是选择先来推这座凯撒路的塔。但是让我比较没有想到的是，这个斯科特既然还没有回城，那这个岂不是欠杀吗？各位，这个直接一套行云流水给他送下去啊。那杀完这个斯科德之后呢，这个外塔轻松拔掉，我们身上还有凯撒的 buff， 所以推塔会非常的快。那通常我们推完外塔，看一下小地图都没有人出现，我们不应该压那么深，但是玩的是小青就不用怕。原本想要路野，结果遇到银咒，我们等待一技能冷却，一技能拉开之后，这个银咒开钩啊，直接追上我们，一个走位躲掉这个钩。那么我原本想的是，我进来这个草丛，等待银咒进草，跟他开一波啊。但是对手全部包下来，我们就把目光转向这个洛里昂，一技能过去接大招壁咚打这个洛里昂。但是没有想到队友来的速度比较偏慢一点，我这边被收掉，这个瞬移也交得不够漂亮。我们复活之后呢，没想到队友一直被单抓掉。那这种情况下，我们要做的呢，就是蹲草等待时机，一个反打的时机，因为对面想压中塔嘛，这边一技能接瞬移过去，莫拉跟上的反应非常快，收掉这个洛里昂。那接着我们利用我们的被动，让这个银咒打不动我们，也顺利收掉银咒，拿下一个 shutdown。那只剩斯科德的话，我们是不可能会输的，因为斯科德说到底就是一块肉而已。配合队友，我们在中路这一波会战，我一个漂亮的开战，直接赢下了胜利。反正你要玩小青啊，进场时机很重要，你只要开得漂亮，基本上每一波会战你都可以带领队友轻松的打。我把上路的外塔给拔掉之后，兵线带进去，我们就准备回城了。没想到对手直冲这边而来啊，那这边我们就是一个大招壁咚，创造我们大招二段的位移机会逃跑。那接着对手紧追我不放啊，我就知道旁边一定有凡恩，过来一个金标丢一个大招，我就不见了。因为这个凡恩玩的不是物攻凡恩，是魔攻凡恩。现在这个版本啊，基本上你只要看到是玩凡恩的都是玩魔攻，已经没有人在玩物攻凡恩了。那小青啊，各位玩的时候，如果你们双方一直僵持，你可以用小青去带线，因为小青这只角色带线还蛮强的，而且对手要打死你也不容易。但是因为我们今天的对手是斯科德，我们打他着实是有点痒啊。如果我们今天有出龙骨剑的话，就会好打一点。没想到这个斯科德一技能配瞬移一个敲，哇！我被他这个一技能配瞬移给秀烂欸。不过没有关系，我们还是要把这一线给带进去，因为队友在打架嘛。那我们小青带线能力是非常强的，跟队友沟通过后，我决定就是独自一人来带线。那这边蹲这个草呢，我就决定来把这个兵线给断掉，不要让兵线进到我们的塔内。那兵线清完，我们就来蹲下面这个草，看能不能蹲出一个奇迹。那没有想到对手反而没有发现我啊，我就使用小青的 L 型接技，一技能加瞬移大招，直接一个漂亮的开战，秒杀掉凡恩之后，我原本以为我可以顺利的全身而退，但是没有想到对手的支援还是比较快。所以说虽然杀掉了凡恩，但是我们也死掉，但是队友也马上跟了上来，所以这一波会战我们是赚的。上面这里打起来就算打输也没有关系，因为我们的勇在推中路，推得很顺利，完全没有人理这个勇，所以我觉得我这一波牺牲是还蛮值得的，因为除了我之外根本就没有人有办法去抓那凡恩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就告诉我自己说，那这一场我们的任务就是负责让对方没有输出，因为如果今天我们没有把凡恩给抓掉，我们这一些队友是没有人有办法去抓凡恩的，这莫拉可能进去被定到直接就蒸发掉了，所以唯一能够做到这种秒杀工作的只有我。但是不是我在说啊，我刚刚那个 L 型开战真的是经典，很屌，你知道吗？如果各位觉得很屌的话，在底下留言区打上皇帝小青好屌哦，我就知道说你有看到这一段。那对手也都知道会用小青来带线，所以基本上也都是斯科德在阻止我。那这边我们装备成型之后，我们打这斯科德其实是会痛的哦，有没有看到？不像前面打他我们会被反打，其实我们是有机会赢的。那这边我们就选择赶快回城，因为我发现我的队友好像不太稳定。但是我们回城到一半，我发现我队友好像有打赢欸，但是我们都已经回城了，就是要做点事情。那这边看到剩一个洛里昂嘛，我们瞬移不要省，一技能接瞬移把他往回推，搭配狼博啊，这个洛里昂被推到怀疑人生。那这边算是成功守住了这一个高地塔。那我们现在的经济呢，再差一点点钱就可以出复活甲了。复活甲出完之后，对手斯科德马上就出现来锤我。那这个斯科德也是非常的聪明哦，他尽量不靠近墙壁，各位有发现吗？那这里想要壁咚他，我大招没有按到，不然我觉得我可以杀掉这斯科德。但是就是因为这个大招没有按到，我反被这个斯科德给收掉，我直接超傻眼，不就幸好队友心态没有崩。那这边复活甲的刚用完，马上就被打掉，哇，
白出了，应该也不能说白出了，因为毕竟有这复活甲，我才没有死嘛，对不对？那这边我们顺手来把对手的野区给扫荡一番。那这个朗博看起来就是想蹲草，被看到之后，朗博直接开大，没想到好像还真的震到凡恩了，但是他进场没有用，他只是一块肉而已，他直接被杀掉。因为那个角度、那个位置，我们小青也不方便进场，所以我就没有跟。那我们蹲这个草算是蹲得非常的漂亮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凡恩的位置是非常不错的，一技能过去大招壁咚，二技能秒杀，有没有？我觉得啦，小青出全工装打一个秒杀流还不错，但是这边我们没办法，小青手短，每一个都残血，我们都追不到。你知道我的心有多痛吗？看到一堆残血从我面前逃走，却抓不到的那种无力感。不过没有关系，我们就直接来拔掉他们这个算是二塔吧。那拔掉二塔之后呢，我们就配合我们的勇来吃这条凯撒。那其实我们在这边吃凯是有点危险啊，对面银咒也出来了嘛，但是没想到对面银咒没有靠近这个龙，不然有可能他会过来勾，然后就直接冲进来制裁这个龙也说不定。所以我们刚刚吃其实还蛮风险的，我在吃的时候一直在心里想说，靠北银咒不要来，靠北银咒不要来，真的不要来啊，幸好没有来。那这边御魔斩我发现已经没有什么用了，所以我们就直接果断改成出这个圣剑，因为御魔斩派上用场的几率也不大，就像我讲的，我想要打一个秒杀。刚换完装备啊，没想到这个银咒马上来让我测试圣剑的威力。旁边的凡恩看到，赶快躲进草丛，你知道吗？那这边我想跟这个凡恩抢这个蓝啊，但是这个博蹲在旁边，我们也不方便，所以我们就选择把旁边的小野怪给清一清之后，我们就开始蹲草。我们小青啊，不要轻易的露头被对面看到，我们必须把握好时机。那像这边呢，我们一个漂亮的进场，一技能配瞬移过去秒掉对面凡恩。可以看到，比起出半坦打不死人，不如我出全工装来抓关键输出，各位了解吗？今天这一场我们非常多那种关键开战，就是那个 L 型开战，包含刚刚那个抓凡恩这个开战，基本上我们都是直接影响了整个战局。那个 L 型开战让这个勇可以直接推两座塔，那队友也打赢。那刚刚那个开战让凡恩没有战斗能力，因为凡恩这个全魔功非常的麻烦，所以我才会跟各位说，如果想玩小青的话，今天这一部影片必看啊！我觉得有很多地方值得那些想玩小青的玩家去学习。我不敢说我是什么多强的小青玩家，但是我绝对是最了解小青的。OK， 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。应该这种很认真的教学影片，很少人会看到最后吧，对不对？但是有看到最后的观众呢，我还是要跟你说声谢谢，谢谢你欣赏完皇帝认真制作的影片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告一段落，谢谢大家，我是皇帝，我的影片让你永远看不腻。那我们下一部影片见啦，大家拜拜。We'll be right back.